然后他小木匠的点就不会被绕，但是飞轮加幻想兵的杂技放到大房，这点很难想得到。全部都想赶走吗？哦，只应该只是想拦住魔术师的一个逃走的地方。嗯，然后再去找魔术师，两板一窗这个位置带封窗会好追很多。 跳跳跳，再跳，然后这边直接盖板，板子踩掉，封窗的好处啊！这点能逼一个魔术棒。哎，有点卡脚，如果没能卡脚的话，这个地方是能直接卡逼一个魔术棒，而且逼出来。这里如果不断影的话，基本上是逼完魔术棒之后还要吃刀的。嗯，大概率要吃刀，但是断影了就没有办法了。看，回忆回速，看脸，回速，但是身位拉得很远。 魔术棒也好了，可以再放一个魔术棒，再放锅跳板。这波牵制非常棒，而且手里还有一个魔术棒加上飞轮，这个牵制时间还是能支顿起来的。三个魔术棒要是没能吃这一刀的话，基本密码机也能至少保证是有个三条了。对的。现在手上还有个飞轮，飞轮能进行博弈。但是他没有选择交，先求稳吧，先求稳，也可以。 飞轮有规避，掉这个闪现，哦呦，躲掉，这么帅！终于要击倒，但是时间已经来到了1分30秒。倒计时，他这个基本功还是很强的，而且博弈能力，你像是知道你这个闪现了。对对对对对，真的好帅吧？这个时候，这样的牵制，我感觉队友穿上婚纱了。 牵制时间现在是靠佣兵过来救，佣兵过来救给个化险为一时间，然后再去让能不能看把自己的密码技能有机会补亮吧。嗯，这76%其实还是挺关键的。对，这个佣兵离的位置挺远，想要卡斯内克来救，卡斯内克手里是飞轮加上化险为一，还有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牵制。确实，能力看一下，火球扣到，直接掏，涛哥是万能的。对，达成了一个无伤。 无伤也是能直接保住有个下限了。嗯，最重要是这波没有把飞轮交出来，那监管者就可能想这边是不是单化险为一，是这个道理啊。监管者其实，在他们面前没有封过窗。嗯，但是天赋暴露的是闪现。嗯，是的，天赋暴露的还是无所谓。但现在你求生者其实大概率还要去猜他可能是带了个底牌。 因为他这个封窗没有在求生者面前展露过嘛。是，本来说这一波多利斯的一个牵制可以说让队友穿上婚纱，然后这波卡斯内克的救人，让多利斯穿上婚纱。哎呦，卡斯内克是真干扣这个土球啊！但你说有没有效果？很有效果，这波就没有办法再去探他刀了。然后到 camp 战之前，大概都是进行满状态牵制，非常不错。卡斯内克这个人还是真的很敢操作的。 哎，你过来救人，然后过万，手里还化险为一，密码机还差最后一整台，其实哦差的不多，差的不多2%，30%的样子。帮帮扛，没扛到。最后一台。那这样这人牵起来的时候，其实密码机就可以直接开了。对对对，然后考虑到这样的割据，手里是没有底牌的，不好说，不好说，96、97，密码机要够了，飞轮先顶掉，能亮吗？没有办法，直接亮。他是没有带回魂环，对对，没有回魂环，直接亮，也可以了，也可以了。 然后手里的闪现还有17秒，但是另一边的门已经9%。阿兹内克现在可以直接冲小木，只要能到达小木的位置，是能直接走这个地窖的，院里面是能开佣兵跟园丁是能直接走这个门口的。阿兹内克必须要有球扔球，现在还有飞轮，哎呦坏了，布隆头这边他的一个预约断了，哎没有盘过地窖吗？没有选择好这边扔，大概是知道的，还要再等飞轮直接冲板往前面走，距离够吗？要有闪现，闪现可以直接打出去，漂亮，太帅了。 可以说最后这波，如果是知道的话，他应该直接扔球往后。这波比赛扑面上来直接去选择追击小木屋。对，小木屋是 Namiko，Namiko 的园丁啊，然后用的时装还是月亮鳞，插眼歌剧，插了点。上来直接找园丁。 那这个收益是最大化的，因为他上来这个盾能直接保他不少的时间的。嗯，但是你想，我就正常跟，等开局50秒再把盾等盾消了再开一刀也可以接受。
但感觉米勒蒂他这边不一定会这样想，就带着差眼硬追小木屋了。还能进行追击，主要是你现在抓一个园丁，他身上有个盾保他一次，小木屋现在板子也放，那这个位置其实能吃一刀，但是你外边因为有个囚徒，这密码机快得很啊。对的，园丁的容错在小木屋这个点是非常大的一个困难，很难处理，真的很难处理。主要是这个盾在后面，哪怕出了小木屋也会给到监管者一定的压力。可以卡盘就一次，卡盘就一次，然后去拖延一下再的时间。嗯。这点位要直接逼佣兵了，直接看到佣兵的点位。回速。看一下这波手椅，用电影不看护腕，直接到椅子面前。进大房，强行拖一下时间。嗯，这波救援还是非常不错的。再看一下下一波救援，我密码机还是影响的会有点严重，这边呢再插两只眼。对的，囚徒是密码机还会减少很多。嗯，终究会有点干扰，肯定会有干扰到的。看能不能再救一次吧，救一次是可以的，但这个时间点不一定能够赶得上。护腕不弹吗？护腕不弹的话，监管者是可以弹一下双倒的，要弹吗？不选择贪，爆贪，把这个园丁先击倒。对，就是正常先击倒园丁求个稳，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链家在大门前行破译，手上有一个悬停加必备包。这个位置是连的大门的线吗？好像连的可能是小门。嗯。好，再跟前面小鸭子要去找佣兵。他能不能稍微撑一下，他现在要撑到囚徒那边密码就破译的差不多，会有至少得修到八成，这里打了真射，会有压力，会有压力。那监控者现在的节奏其实局面上是比较偏向于一个三刷以上的，甚至有一个四刷面，对，还是比较不错的一个节奏。他现在可以直接去找他，直接去找囚徒就行了，直接去找囚徒，然后把你这密码机再给你插两只眼。嗯，或者说把他这个线直接给踩掉，然后进行一波回溯再守人。是的，飞行家你现在手里还有底牌，可以先踩，然后插只眼再进行回溯。本想直接进行追击，追击的话也是可以让囚徒这边破译完全破译不了。嗯，看凯艾伦这边能不能拖延一下时间，他底带的大房不能说是直接倒小木屋，飞轮变成破轮了，都有点痛苦，然后再回头要去找这边的 Yazi。 现在所有人都不能去破译这台密码机，你现在要是说是去破译密码机，你这个人必须要站出来，而且现在尼库米勒蒂现在想要去找佣兵哦，又选择去控密码机。那飞行家在这里的话必须要当一波英雄，他要拖延到这边佣兵啊去摸道具，以及囚徒这边在外边去把剩下那几台遗产给他去破解开。对，所以留给囚徒这边的一个压力还是蛮大的，一旦有人撑不住就直接全线崩盘了。对，因为这三板的密码机现在是破译不了的，所以说现在被逼的只能就是说是外边去起一台新的，想打个双刀没打到。打的恐惧震慑，那完全可以给他挂回小木屋嘛。哦，还想出去控场，想把所有人的自愈给他打出来。对，不想承担压力，
想稳定的把这个比分拿到手也可以，是个很聪明的选择，也挺聪明的。不过这样去打的话，无疑是有点拖自己的时间，因为你这又犹豫把这个人给他逼走，那三板这边密码机就可以腾出手来，然后过来给你卡尔明了。对的，现在场上最多的那台密码机是尔明78，有波地下室手里的机会，看一下能把握住。就打囚徒的针对就行，只要他针对这个囚徒，就有机会是三张以上嘛。嗯，不用特别有压力。还想出去控场？那这样出去控场是想要摊四抓？对，另一边的密码机收的不多，一半。想出刀没出到，那这里拿完一刀之后可以直接进行一波回溯，但影子好像都已经消耗的差不多了，只能自己走回去。切底牌吗？切传送，直接打一波回防，传的不是椅子，传的是上面密码机。回溯再加入点，能打到针对吗？打到是飞行家，那囚徒身上是有个电加飞轮，还要再挂，密码机现在是起不来的。嗯，这局面是能，这局面是让监管者能去争个四抓的。嗯 ，Nick Mlady 这边的一个选择真的挺老练的。再去抓卡耶洛，不选择去吗？还要再等，应该是没找到。对，在钓鱼也有可能。回头这边有耳鸣，那大概知道胜者的一个分布。凯恩卢他从小木屋冲出来，既然大房那边没有脚印，他肯定是往大门那边方向跑的。嗯，根本。然后两百一冲。是的，找到了。哎，看到了吗？看到了吗？他没能看到号，刚刚。刚刚是一串神秘的数字蒙蔽了他的双眼。手上的传送还有30秒，影月没能断了。嗯、一个续刀，强行投敌过百。小木现在就算是救了，其实两个人也都没有办法完整出来。对，时间不够，时间不够。然后这边也没想再下去了，因为下去有去无回啊，有去无回。尼克米勒迪现在还有一个8秒进行一个传送的时间，也就是说代表着囚徒，你就算起来去破译小木的密码机，你将会面对一个传送过来抓他的可能。对。现在这个传送捏在手里，两边都尬住了。来，找到佣兵了。佣兵被骗，再次打一个恐惧震慑，是一波恐惧震慑直接击倒。那这样的话，只要回去找到开流的位置就可以了。慢慢排耳鸣，不着急，手里捏着传送的，把地图边角也排得很干净。现在就排耳鸣就行了。前面马上耳鸣就要出来了，再往右前方走几步就可以了。对，但这边米勒蒂思路真的很清晰，他就是贴着墙走，耳鸣起来看了一下，想了想，可能再往大方走，前面看到脚印跟上，那这样的话就基本上是稳定的四抓了，躲不了，躲不住，慢性四抓嘛。嗯，因为现在囚徒已经没有办法跑路了，而且就是说佣兵已经是没有绝处逢生，找到就是四抓。嗯，这个传送确实把他的点位给他架住了，只能是在这片区域进行牵制。好传送啊，好传送。这边开路也是累积牵制90秒。哇，迷糊迷雷爹他这个角色熟练度真的是很高啊，你看。对，就基本上在这跳你很少见他会断影，这一波唯一的断影是为了去拿刀。对，躲掉一刀，再翻，还要再博弈，再恐惧震慑，拿下四抓，四抓，这样也是比分直接带到了来，给到了7-2。嗯，7-2，给到 AWG 这边很大的压力。那求生者这边压力也就会减少很多嘛。嗯。第四人跟本体都是要去追开流的一个火灾调查员，可以看到这边 Nick Mlady 的一个切换形态的一个手算是非常快的，清澈度直接涨到60，
走到这个位置，如果不交气囊，大概率要吃刀。气囊交出来，位置弹开。球不打算处理，因为就是如果处理了球，那凯艾路这边清晰度可能就会直接掉了。嗯，然后这边也看到了，他是没有双弹的。哎呦，这边这个气场招的好啊！再卡住，又把路封了，然后自己还能弹射弹出去，不能停。一旦停下脚步的话，这个清晰度就会掉。嗯，中场的这个气囊还不打算处理，那正常应该就是正常慢慢跟上之后，再把自己一次人拉过来开第一刀，然后看能不能闪现再开第二刀，应该是这样的一个思路。是的。哎，找错了方向，对，不过也没关系，也没关系，计速的时间也差不多要到了。然后手里还有飞轮，看这波飞轮怎么顶。飞轮有点难顶，不如直接自己回头望，把这个清晰度看能不能直接让它长满。前面还要再去用那个气囊，能用得到吗？喷一下，喷到了，让吃一刀，你再喷一下，再摊42，可以摊到了。那手里还有一波计速的可能性，还有闪现。还有闪现，这个位置架住了，62、70、80、90，哇，好危险！飞轮停掉，没有办法。它是飞轮用来顶那个侵蚀度，但是刀是紧跟着那个侵蚀度的时间刚好跟上来。那这样的话你刀脸上错了吗？对，那这样的话就你飞轮能顶侵蚀度，但是你刀走不掉，2选1。明明过来救，还会差那么一点点的存在感才会有一个二阶。正常吃一刀的话还会差一点点的存在感。对，先不着急，站这儿等压迫一下时间。嗯，现在要来救的话其实时间还会算太早，会稍微早一点点。有机会能打到双刀吗？能打到震慑吗？没能打到震慑，而且佣兵的身上的侵蚀度还是非常安全的，再加上手里有闪，其实凯鲁这边是没有办法牵制起来的。对，更别说还有个二阶。是的，现在如果想成赢的话是有机会，你让勘探员过来操作，勘探员过来给个三次磁体，那还是要让佣兵来救，佣兵来救那密码机是不可能够的。因为火灾加长员现在手上没有一个基本刀就能保住自己的命，但主要是你想这个闪现没吃出来，这波就肯定得救，起码得让凯六这边把这个闪现吃出来。是的，但是只有勘探员才能过来，有机会能保活他。嗯，佣兵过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可能的，甚至下来是有机会能直接打一波针对刀的。哎，难道不成想贪想打一个 AVNA？ 完了，这感觉救不下来，感觉救不下来，有点极限，很极限，很极限。我没有选择出刀，先要打针对，那也可以，因为这边飞龙快好了，不能让他飞龙好。我感觉刚刚那一瞬间真的很大概率救不下来，如果直接出刀的话，要么震慑，要么就干脆蓄力刀就行。对，要么只要蓄力刀了，这个人就救不下来了，很危险。但最后当涛哥给他掏到了，手里捏着二阶，两边也在打拉扯，带着二阶来这边找的那口。左地哦，直接把这个二阶给破了，直接消掉了，很聪明，手里有闪现不敢翻。哎呦，想闪现过来打了震慑，思路很好，第二波磁铁再化解掉这波危机，太帅了，闪现也吃掉了。泰鲁这边没吃到的闪现，纳梅克这边帮忙吃掉了。而且这边两边回两杯回状态的酒全都已经给到了佣兵，现在手上只剩一个加速酒。但是这样的好处是求者全是满状态，二阶落地要击倒求者花的时间会很多，要赶紧进行破译了。调解现在不能怕，不能怕就是说是四号你过来打他了。嗯，但其实也不着急，因为85的密码机慢慢磨，外面实在不行再清洗一台也可以。不能耗，你要说是现在耗时间谁能更赚，监管者更赚，因为监管者现在要拖出来自己的闪现时间，一旦让真让他拖出来的话，开门战他有机会能去争多抓的能力。嗯，对。所以说现在要趁他没有闪现的可能，要赶紧进入到开门战，这样能有机会把他挽留拖掉。现在佣兵手上有3个护腕，还能不能进行把他这个护腕多逼一些？嗯。
两个人不带怕的，一个是在修大房，一个是在修四号，对，密码机都在起。李库米雷迪现在还在控场，想要把自己的闪现再拖一下，拖一下时间，这样自己的闪现只要好了，他可以在开门站去针对勘探员，以及就是说去针对这个调酒。佣兵现在是很难针对，对。佣兵现在是像对逼出来护腕，能给他逼出来两个是最赚的嘛？只要能逼出来两个护腕，他在开门站就是说能牵制的能力也就大大削弱了。对的 ，ARZ 这边已经累计牵制了90秒，还剩30秒闪现就好了。这样打其实求生者就会有点危险了，因为手里有闪，然后这里的道具前面消耗掉了一些，这下后没火道，不着急开，对，不着急开，要等到佣兵满状态的时候再开。对，因为刚那后没火道，所以给到这边 ARZ 的一个牵制压力不会很大。我敢传，先等一下。这波附身想直接杀佣兵有点难杀吧，然后落地还有磁铁，这勘探员现在也不太很好追，身上还有两个磁铁可以再封一下路，同时自己手里也有飞轮，不好闪啊，位置不够，你距离的过近的话他就会直接把你一个超远距离的吸，对，而且另一边的话门已经在点了，这波骑虎难下，闪现不交的话我们闪不了这个位置，哎，不过这个机会是有机会给到了，但啊，还是推到了。吸，哎呦，这波想吸，手里还有磁铁，地效就在这里，手里这个闪现必须要针对一下了，有点危险，想再来一波吸，能闪跑吗？能吸到吗？飞轮直接跳地效了，哇，这一波闪跑，嗯。哐哐哐，往前冲，男生女生向前冲。你看一下，这集目标还是会放在卡斯内寇的一个飞行家身上。防卡三段喷气背包喷得很快啊！喷气背包是不能省的，应对科区这个角色的话，飞行家压力也是比较大的。但这个位置 是有可能是要用悬停了。CD 能好吗 ？CD 能好吗 ？CD 好了，距离跟不上，起飞。怎么说？起飞，起飞，起飞啊！然后一波喷，直接到小门。白球到板，不过是需要博弈的。哦呦，哦呦，看到了，多换血刀。对，但是没能打成功，飞行家还是能转到下一个板区。第三个喷气背包能拖出来。是下一个喷气背包 ，CD 肯定能喷出来。嗯，找丢了，坏了，是真的不看脚印，坏了。也没换，神秘的数字又来了。手里的闪现也在。但是这波喷气背包小打断一波，对，那个距离并不算特别远。是手里还有闪现，这个人可能要直接秒。看一下这波闪现回速啊，击倒 ，OK， 没有回速， OK， 闪现击倒。我觉得刚那个位置真的可以先回速，然后再看位置。没有回速，回速冷却时间。哦、这倒也是，这倒也是，这倒也是啊，是这个道理。主要是那个位置有个影子，那个影子真的好显眼。让园丁来，园丁来，这样也会让大副把自己的密码机先补开。嗯，主要是园丁手里画下了一，然后再站个盾，这波救援是监管者很难领到他的一个天赋，这个飞轮不一定能够猜得出来。园丁站盾给打断了，那这样监管者是小争一下节奏。嗯。感觉这样的节奏还是会偏歌剧一点，比较偏平，目前比较偏平、嗯、偏平，但是歌剧下一波节奏的话，主要是就是没有回状态的角色，一旦下一波救援救完之后密码还剩一台，然后这个时候手里有技能再去处理掉之后再切一波，其实还有机会去真身，会干扰到密码机，密码机现在就是不松手，让大副再过来救一手。嗯，园丁必须要提前跑，给自己换个道具。手上这个工具箱是没有什么用的。这块板子还在，对，那人就能活。板子追击肯定是追击不了的。是，
摇怀表看大副能不能无伤，只要他能无伤啊，这个下线肯定是能保住，甚至平局可能性就更大了。对，看他一下伤害，还是打到了大副，大副再摇一个第三段怀表，保证自己先不由双倒，仗这个时间化险为夷，可以直接把这个园丁状态先补好。嗯，哎，没补，那就不好说了。那监管者这个说法是有的，因为他可以直接去守一下园丁的密码机。是，手里传送有，看到园丁还在修，园丁还在弹，还在修，不跑吗？哦呦，直接堵路来了，拖时间，强行再拖。等一下，园丁。还有波球，这波球来得及吗？再赌一波门头，会不会带？想往那边走，能堵住吗？堵住了，我还要再拆，再把球拆掉吗？应该不能拆了，带三摇的，有园丁的局，直接修掉了，密码机够了，都不会摇下来了吧？一定摇下来，他这个球没打掉。我勒个天哪！天哪，带大成的球，这配合太秀了，有园丁的局，有三摇。带一辆，现在面对是一个四人开门战，大家都是有带了个回光返照的，有带这一波加速可就没有办法追。是，这波三摇救命很关键。不过小的这边贴的人会有点多，之前埋下了伏笔，卡了一个秒盾，盯到板区，自己的影也是存在一个事实，倒地是既定的事实，但是就要看他们有没有把这个椅子拆掉。嗯，近点的应该都拆啊。他拆不了，他没时间，也没拆，也没拆，也没拆。那也可以啊，那也可以啊。主要是这个三摇立大功，是后面是新纳米，新纳米这边被发现了，手里还有一块怀表，离得有点近，大副还是可以直接先进大房的。嗯、自己手里有怀表的话，强行冲大门，这个监控者也不是很好拦。对，打拉腿。主要是火灾调查员的球还有一个，这个球到时候是可以帮助大副进行要救。回溯也不回，这样有点危险啊！如果再不回的话，是有机会能四的，想把大门的人逼出去。哦，这个回溯的距离不是很远，这个回溯的距离很近，难赶到小门。小门那边，但是他不想去，小门那边只剩九秒，对，门是能开的，手里还有个球，这个球挽留还有41秒，挽留还有41秒，这个挽留之前能击倒吗？但大副的问题，前面还有板子，这块板子拍下来还要再进行博弈。这是一个双弹的火灾调查员，大副呢？大副呢？大副在哪儿？大副救一下，回溯直接打到。那调查时间不够，保平。哦，不对，三跑，三跑。哦，那也是保平，也是保平。两边的积分保平。嗯。直接选择去抓周树，周树选择进入到板区，狮子鸡那边的话有两块小短板，选择进吗？不选择进，还想了，直接进了两板一窗，要防吗？直接看看身后没有人，头铁直接过。嗯，这叠其实是可以交，这叠交了之后是能有机会拿到刀的，能拿，能拿。哎，哦，还是要进行博弈。他没有带冲动，如果能带冲动，蓄力刀其实能拿到。对，但这样的话手里就有猴了。再等下一波猴，你敢飞我就敢交猴。再抽，那刀一死在前期40秒的时候已经是撑到了，那手里有两只猴，还是很稳，交猴，哦、再缓身一盖，差点盖到，差一点盖到。如果能盖到的话，那牵制时间你至少他兴奋你是逼出来了的。对，而且如果盖到了，手里还有飞轮。手里飞轮的 CD 好，下一波博弈的话有电有飞轮，交哪一个都能博弈。再吼一次，只要能让咒术把活吸出来的话，那就能进行一波反克制，这样压力也就大了。手里飞轮距离近了就交，别先交吼，飞轮暂时还要再求本一点，再飞轮没能交出来，可惜了。我这样的牵制也是已经牵制到了三台密码机，让飞行家过来先救一次，毕竟自己的密码机已经亮了。亮了之后看帐篷有没有地下室，帐篷是有的。那等一下导点必须要导到终点那边。
这样平地拦有点难啊。尤卡蒂娜现在是想办法，能不能去摊个震慑吧？哎呦，直接瞬间秒抛！哇，而且还喷走了，保证自己无伤。这时候还有一波小牵制的能力，手上还有飞轮，飞轮能规避掉吗？哦，防了一波。尤卡蒂娜还是能拿到这一刀，那直接倒走，离帐篷远一点，因为帐篷是个地下室。来了红马，下一波人让守墓人来救。飞行家直接原地起一台新机，守墓人直接跟着一块合修，这样密码机至少能保证有一个化险的一个时间是能修够的。你逼啊，你逼守墓人过来直接救啊。那这样的话，守墓人绕了一圈，从终点站的方向过来想要偷。尤卡蒂娜这现在很亏，守墓人现在也没办法去逼，因为他现在找到守墓人已经太晚了。如果早一点去狮子机那个点位去防住他，或者说去拦住他的话，可能这局势还能有机会争平。因为现在他们的化险能力拖得越晚救下来，他们能去给到天门的时间。不会打守墓人，中间选择直接贴。都说也不着急，先让他吸吸猴，等吃到下一刀的时候再开。直接开地窖的话是在桥上，看到鬼屋的位置，鬼屋是个空军，直接传送。但这样的传送起点那边的门也是开得很快啊，小兰米根本就不管了，直接往角落一倒，这样能至少保证自己是一个三跑的局。已经知道自己没有什么牵制能力了，选择直接倒远，让起点门那边直接开。这样红蝶是想要去赶到起点门的话，是根本不太可能的，十八秒根本来不及。非常聪明，哇，在他这个运营打到真的好果断。假如说守墓人直接往红马那边的墙上走，真要倒在那里，他挂上一个就近椅子，一波蝶还真有可能十八秒去拦到起点的门，把他唯一平点的机会也是直接给他掐灭了。然后Zeta也是直接在第三啊，你要是做到三战，他能直接下来打个震慑。不过三战好像是有密码机吗？好像是没刷，我们再看一看，来看一下。起点站是没刷的，现在这机开着，没关系，这个位置可以先再拖一拖，拖一拖自己的传送 CD。对的，因为等一下他虽说传不了三站，但他可以直接去传一个红马。哎呦，直接打上面的一个杆，降落打好高、啊、降落到心理位置。这刀想帮忙扛，得需要撑到这十三秒。拖不了了，硬吃一刀、嗯、而且我是张狂，你敢坐车我就直接传送，把传送补出去就好了。直接传送要传吗？没打算传。嗯，再等一下，他先要看一看，看一看这个二战有没有人帮忙关战灯。没关，没关，手里有在零。其实他就算传送传到一个二战，他也能直接去拦住一个心理。嗯，你心理是没有地方不能跑的。等个六秒钟，这边肯定是要吃刀了。实在是太难牵制了，没有队友帮忙啊。嗯，要再回二战顶上吗？时间应该不够吧，好像会差一点，还是要再下来，只能翻窗。嗯，再上一个蓝斯吉，你需要队友来帮忙扛，再吃一刀，想抽没能抽到，再运重心理博弈是直接拿捏到的心理了。这波上车是没有办法阻挡，但是呢、嗯、他可以直接传送拉近距离，肯定还是要找这个心理。对，密码机实在干扰太厉害了。蓝电给到，哇，美德蒂这个电基本没空过。哎，没空过，他捏的这个词都捏得很稳。
再来，你再命中，直接击倒。前方刚刚拿了一波球，是个阿萨帮忙撞。嗯，但是停下来了。化妆就别人再放一个，哇，好细啊，打的很稳。重新连一下线，让求生者这边再多破译一些密码机，拖延他们时间。这也在看前方，拉手了。哎呦，这个死直接给他挡住。美乐蒂这个影视熟练度好高啊！再上个蓝，再锁住，没有人能帮忙扛。哎呦，前方一个帮忙撞。这刀是直接避免了，但是手里还有再灵，再定定住了，哇，这也吸住了，但是再灵定住了，他拖到了队友能帮他切磁极去扛这一下，好极限啊！这个再灵，再打一波二楼，漂亮，这个手里度真的赏心悦目，天哪，没空过，真没空过，一蓄力刀，蓄力刀，极限打到了，嗯。那这样伤害其实所有人都吃满了，这样走下去其实对于整个队伍来看是很容易偏向一个四抓的，因为你现在再拿了一些伤害的话，你古董伤这边有可能倒地，你估计小丑这边的伤害也有可能会借着被帮忙扛一下，他完全就是要给你上红，前锋现在一定要帮忙拖行你这边晚一吃刀的时间，让麦麦给马杰拖多修一些，对，直接拉球过来，但是没能撞晕。不能知道这边打了针对，古董商业一起倒地。再一个红磁极，哎，上蓝也可以，上蓝也可以，上了个蓝，对。因为上蓝的话，这样估计小丑是没有办法。上红的话，前锋还敢来，不好说。想拖延的时间也算是拖延到了。不过现在他上，因为上了个蓝，他没有办法直接过来直接救，因为你要是过来救，估计小丑可能会因为你前锋着急救人连接的这个伤害直接把他击倒在地。嗯，还是要来，我拉着火箭直接给他挡住，真的是好无力啊。嗯，运筹帷幄，小 OB 在这根本打不出来，这个速度真的很强。看一下这刀针对刀能打到吗？打到了，打到其实密码机也能啊，但是对于米勒蒂来说节奏不算特别的，因为这是影视。哎，这个再灵可能有点压力，没定到有点可惜。再进鬼屋拨时间，嗯，有两个人帮忙扛，电到这一刀还是击倒不了的，击倒不了，击倒不了。有两个人帮忙扛是击倒不了的。对，因为他是一个正常的半状态嘛。嗯。现在想冲这个地窖，不过有点难。守望词又马好了，再一封住点位。那边门也没点开，手里还有传送。先挂人。快了。嗯，先挂人。很求稳。是。两边的门都点开了。挡拦是肯定拦不住了嘛。除非他刚刚直接进行一波传送，那么本场比赛也是直接恭喜在他获得了胜利。嗯，对于来看一下，本季去赶追求图，然后伊斯人看控场，中场胜。刷了密码机，但野人不敢上来直接进行破译，他把密码机封住，两个人都在赶路，但是这两个人是不是有点重叠了呢？一赶二了，走一起，哎呦，双喷没喷到，对，只给到了21的70度，这个视角卡的还非常不错，没错，看这里能不能卡到视野，再给 Kilai 再涨个40的70度，嗯，哎，骗到了，甚至这个位置还有机会能白拿一刀，不过交了个电。身位还是算拉开了，眼前要冲着这个方向，这侵蚀度可就直接涨满了。那这样的话直接开刀，对，节奏会非常快。手上闪现马上好，继续跟进，
伊斯兰等，但是你在这里等着入殓不是一个好的选择，因为入殓刚刚已经附身过了，先交闪吧。先求稳，再求稳，再等一下，因为刚刚窗台已经交了。嗯，然后现在要看看能把飞轮逼出来，因为之前是哦，有果断交闪，然后还有个地下室。对，但是这边灵柩已经化了，上了。灵柩化。你确定要挂掉啊？也无所谓，反正自己的意思能附身，就跟灵柩落地直接接着去追呗。总不至于地下室还不反，必须反，肯定是要反。嗯，原地一等。如果说是你在这个地方进行牵制的话，他可以在这里直接寄生，放个陶片，再把你逼回去。飞轮要破的。哎，飞轮破了一波七十度。那这里如果想牵制，是一定要靠一下队友的，自己来牵制压力比较大。我在大船员要不要过来帮忙放个球？我的皮好像并没有选择过来。这个球是放给自己的吗？因为他扔了一个。对，他可能放到角落里，想让这边的球头自己去用。啊，放给了自己。啊、放给自己。但是但这个位置好像不太对，没放好。对。但是这样的话，其实囚徒的牵制还是非常成功的，密码机干扰不到特别多。是的，落地看下下一个喷，着个电，把自己身上侵蚀度想要硬等，嗯，来得及吗？好，哎，自己卡一下能够，时间能够，时间能够。再翻过去之后，前面还要玩一块单板，但这块单板大概率是要倒地。哎，你还被双车撞到了，坏。很坏，没关系，反正都是要倒地，因为他已经准备往倒倒了。那块短板是玩不了的板子，没法玩，没法玩，真没法玩。是的，这个车撞了，其实也影响不太大，顶多都拖个五秒或者说三四秒的时间而已。对的。现在再给个化险的移。哎呦，打到阵势了！等会儿这种情况就可就不一样了。对，本来救下来之后，了对，本来救下来还能有机会打一个三人开门战，毕竟你外边还有一个入殓火灾大船员都在进行破译的。这一手打个震慑，可能就把这个局势变成一个四抓面了。少，直接少一台密码机，少一双手来破译。少一双手吗？可能两只手都不能碰了。不会，接下来要这个人没好好守啊？为什么本体要出去呢？落地直接给刀一刀，另一边也把人救下来，还能多一波拉扯。嗯，细讲的话，监管者这一波肯定是有一点小亏，是因为他明明可以在椅子面前打一波针对，是，主要是手里有闪，要外面开节奏的话也可以接受，但是这样的话可能会给到监管者补状态、补密码机的时间。是，按准备交个闪吧，这个闪其实是可以交的，不要耽误自己的时间。再骗，再骗，闪现，哎呦，飞轮躲掉了。那这波牵制时间可以撑出来了，起码能再撑二十秒左右，还能再拖。对，那这个球，我想要把这波二阶给到 Soba 了。Soba 要把这波二阶吃下来，那这样的话功德圆满，二阶落地直接喷。但是陶片在这一边，另一边九十九的侵蚀度跟不上，根本跟不上。红警和密码机现在不能着急碰，都得走开，散开。九十九的侵蚀度还在牵制，他还在牵制。主动直接进行破译，监护者现在目前比较担心，想要控一四人先去把密码机给封了。RC 总有办法。在附身，但是不敢传，知道附身是个野人，一旦传过去，他就把这只猪骑上了，自己的二阶CD 也没到嘛，反正传过去是没有用的。啊！着急有点喷了，想预判他的视野。这样的话，这个二阶不就浪费了吗？对 ，RC 陷入苦战 ，RC 撑住了，就莫名其妙就撑住了。啊，也不能说莫名其妙吧，他们自己操作也确实操作很好，对对对，操作也非常好，但是这打得很好，求生者之间的运营拉扯打得很好，只不过鸡哥他有点没有去守椅子。现在手把好像这个位置是哎，没有去跟着墙骗出视野，还要再等。这波二阶还有五秒钟，想要落地去找 CT， 还能再打拉扯，还要再拖时间。
再把二阶啊，这波是卡的时间，没把二阶交出来，那也可以。其实说白了，监管者基哥这里只差个一刀，他只要能拿到野人一刀，或者说是拿到入殓师的一刀，这个节奏他还能去争一波四抓、嗯。但是这个一刀看能不能拿到，就这一刀拿不到，很痛苦。拿个火灾一刀其实也行，对，也行，因为手里下一个闪现也快好了。对，这个二阶得用上啊，150秒之前就是这块板子，还要等那个闪现。因为说吧，现在是刚刚被附身过，别附身。飞机因为刚刚到了，只有55。对，飞轮交出来直接顶出去。再想找野人，但是野人的这个猪是好了的呀，只要冒黑影就骑猪吗？不骑，要等闪。这个位置实在不行，第二个闪现150秒再击倒、哦，但把闪现省下来也可以。可以选择直接挂在后面。对。野人的70度是已经算没了，另一边密码机60%还在往上涨。伊森人赶出去，找火灾加成员，干扰他的密码机。现在野人就是想着压满救，压满救给个化血梅姨。作为监管者呢，是一定要去针对这个野人了。对，野人身上39、40的侵蚀度。对，落地。他只要能把野人火灾加成员，火灾上有板子，但这刀还得吃。但是你这一刀拿了的影响不大呀。后面密码还要再打个拉扯，还要再打。甚至说野人到时候再打得决绝一点去找入殓师，两个人不给机会。主要传过来的意义你是要击倒才行，但是你击倒不了，它是一个满状态，三单密码机都是一个近8的、哎、这个闪现不是哥们儿金色传说。我再思考一下吧。等一下，现在节奏有点乱了，现在节奏有点乱了。鸡哥现在不止他们乱了，我们俩的脑子可能也乱了。鸡哥现在观众们开门战，开门战，进入到开门战。等一下，等二阶，等二阶，现在入殓也有自己的灵柩了，没有这有，这就是刚刚自己没有守好椅子的问题。主动吃这个二阶。现在鸡哥手里没闪，他也不好找人。现在唯一能找的就是找野人的机会。对，但是野人其实藏得很好，他离两个门都很远。落地找到搜吧，搜吧倒地，但是手里还有灵柩，两边敢点门吗？不敢点门的话，对他根本搜吧不能够撑得住的。但得有队友帮忙，给一下压力啊！现在时间就来了，现在时间就来了，他可以直接主动拉出去，因为搜吧这个位置不能挂。不着急，反而去打搜吧的一个自己是最好的，用搜吧的自己拖时间。把这个时间拖出来就有机会，但是现在手里没闪，你这个二阶又交不出去，或者说伊斯人的位置又抽不开身，再拖把流平地击倒，有气囊的火灾调查员还是太困难了，基本上不现实。他现在有气囊也有飞轮，有点难，感觉像是被架住了。现在 Soba 可以主动站出来，因为他还有灵柩，等他倒地之后他再反身也可以。因为本体跟伊斯人并没有给他压力，不能再等了，他要再等的话容易直接出事。99金石度上猪，直接骑上，能追上吗？追不上，没有选择再追野人了。但是另一边的门再点了30%，能赶到，但是门点不开。门点不开的话，甚至还要再打拉扯。搜吧，这里是有入殓的灵柩的，不敢传，那还要再等。你不传没关系啊，现在你的挽留已经马上要没了。16秒，最后16秒，真的要处理入殓师吗？入殓师处理到他还有灵柩的，地窖就在入殓脸上。最后7秒，野人已经跃跃欲试了，对这个小门虎视眈眈了。再拖，求生者现在完全可以拖。监管者要是再拖自己的节奏的话，这个三跑面非常的大。对。挽留已经没了，野人可以直接开门，你传过来也无所谓，毕竟你现在是没有挽留的。对，而且野人至少一刀都可以接受。二阶还空了，这传的位置还传错了。等一下，自己的这个二阶没能给野人上更大的侵蚀度，那野人再去黄那边的门口，但是无所谓。另一边是火灾调查员89，这个门能点开吗？怎么给了个这事啊？为什么不躲这一刀呢？对啊，那没关系，野人也没必要贪平局吧？对，没必要贪，正常走就好了，保平就好了。这啊，无疑，
啊，西帝不走吗？西帝还要出来，西帝还要再出来，经常再吃一刀。那你在这里门口留个陶片入殓，可就不好了。上猪，那入殓怎么办呢？又传回来，那这样入殓就能跑了呀。啊，再传回来，他有飞轮呢、啊，他就不能走吗？啊，能走啊。为什么不用一四人在那边找入殓？啊，我没关系，局面是很。往独栋方向走是要去找这边的一个心理的 Felix 的心理。我有这个熟练度，真是回到了家一样啊！对，身位拉近非常快。但是被骗下来了，在下面先留个影月，再回上了二楼，骗下来。这波可能会跳出去，对，跳出去了。菲利克斯这里是慢翻，嗯，我对于他的好消息就是刚刚回速用了，对，这波就架不住点了，绕一圈正常踩板慢慢追，进入短板，选择强行进一百一窗也可以，位置很安全，强踩板进入到短板，要不要去盖呢？得进行博弈才能进入到两百一窗，哎呦，抽到擦了个缝，直接抽到了。对，这样抽到一刀。那这样再进入到两百一窗，还是能再拿一刀？不敢翻吧？不会翻吧？翻了可就直接震慑。对，然后手里还要回速，从那个位置可以直接回速。然后正常慢慢踩板，慢慢跟。哦，闪现直接击倒，那这样的话想抢节奏。但是你这样给到的代价就是他这里边的应激可还剩着呢。嗯，下一波一旦说就两波，这个现在时间其实已经完成了三台密码机了。对，这一波闪现可能会有点拼的感觉，没错，想要快速开下一波节奏。有应激，这样局面其实求生者有机会能打一个四人开门战，也就是说能打一个争三跑的可能。嗯，现在佣兵不需要去管其他情况，他就两手就够。他这里有护腕，电车好像就在后边，不能被打断。细节等了一下电车，哎呦，还是个无伤。但这样就算的话，如果要打佣兵，救下来就是算扛刀了。不是，他这样无伤，其实还再来的一个优点就是说，他等一下可以这一直薅，逼你打他。嗯。这样的话，节奏对于 Peeper 来讲就不会特别好，因为首先倒墓地干扰不了任何密码机，密码机下一波外面道具也消耗不了，密码机是够的，嗯，稳定能够。这把还真不好说，是，自己还能补亮自己的中场，然后还能借两个护腕，这两个护腕都得弹，如果不弹的话，这人是压不了、救不了的。对的，皮塔这边是卡到中墓地门口了。对，皮塔这边是卡到中场，想要去找，回吧，不回吗？想要出去直接找，嗯，因为他知道自己如果再守的话，其实都连平局面都没有，所以说他想要出来主动去找这个节奏，去拖自己的技能。对的。但这里密码机是95啊。其实密码机就差的最后10%了。两三秒就能点开，是要再拖。在处理入殓的话，其实处理入殓没什么收益。现在好急，特别急，墓地现在又起了一台新，所以说这台密码机完全可以不要。而且你抓入殓也有坏处啊，入殓等一下过去看一下心理啊，或者说看一下佣兵等这些位置，你开门战可能还要面对一个四出的可能。嗯。入殓现在要做就是尽量倒远，不要干扰到任何密码机或者任何救兵。拿是拿到刀了，直接反就可以直接亮。有人去 S 版那边吗？好像没有人。哦，已经有人压好了，佣兵已经压好了。这边等着这张牵制就可以直接开亮了。选择先去追别人吧，对，先追别人比较好，不能就是说在这里接着抓入殓，抓入殓可就上当了。对。但抓别人的话，外面道具都很充裕，直接过板。铁，那手里还有底牌，手里还有底牌，切成传送落地，拉白，
车也来了，对的，挡了一下路，前面一个气囊堵住了。Peter 想要绕路，很聪明的选择，不能把处理到气囊的话，外面那个人就不一定能够去到哪个位置了。不能把火灾调查员放出去，一旦火灾调查员你要放出去，这局面佣兵等一会儿还能自起，而且你现在也不知道他到底在哪里。哎呦，这个极限翻，一波极限翻翻过去，再一波限翻，还要再拖。中场的三块板子都拍下来，这后刀没抽中，那这个人就走了。对，不好说，还要再拖，还要再拖吗？皮塔要现在再拖的话，那就很危险了，你的满流只剩下60秒。不只是起来，他现在如果再去抓其他的人，抓火灾也好，抓佣兵也好，都是一挂，那你这个挽留是完全能落过去，你根本挂不了门口，你挂了门口他们就能去迎接四跑。但现在可以是轮取救的，看到阿派了，要追，必须得追，要留一个必须得追他。但地下的位置不在这儿，他不能再浪费时间了，自己的挽留只剩下40秒。外面的话佣兵到时候可以再找生者补状态，把自己状态调满。心里这边已经给上移情挂了三跑，他还好是找到阿贝，如果说是没有找到阿贝，你像是找到佣兵，你把这个佣兵你挂到哪里？你挂甲门还是说是挂那边墓地门？你挂两边都是有可能，他们会过去选择救，因为你的挽留是完全能做掉的。是的，这把可以看到，其实前期的时候心里那波牵制真的很重要。Felix 的那波第一刀吃的很慢很慢，拖了很久，所以导致哪怕后面。还是选择直接挑战飞行枪。依赖是没有选择直接藏，选择直接面对挑战，跳了下来去船尾，船尾这边可以接个板子进行加速。啊！下来直接用了个喷气没跑。等一下，没关系，他还剩两个。第二个喷气背包好了，已经悬停了。好，悬停，喷上去，没上去，坏了，那这下问题就很大了。真的，这下这个问题就很大了。这个秒了呀，没板子了，完了，这二四一，喷气背包还能再喷出来，还行，能进。可是你这三个喷气背包用出来了，你还有救的价值吗？你没有了。已经是个被队伍里面嫌弃的人了。也不是嫌弃，就是你三个喷气背包用完之后，你救下来的收益在哪里？你至少要有一个牵制空间吧？你现在没有牵制空间，救下来肯定是要吃刀，包括你野人要过来救的话，也有可能是双刀。现在怎么打？这种局面对于求生者，甚至你都不好运营，没有运营空间了。对，很难打，真的很难去打。这种秒倒速度。在打野人，野人被逼的只能救人，但是现在监控者是完全落地刀，还打了一个落地刀，还要再逼救，手里有闪现，真双挡吗？不真双挡，因为野人先可以打飞行家，对，先打飞行家看野人的位置，如果野人位置合适的话就可以摊，不选择摊了，他觉得这个节奏已经对于监控者已经很大了，没必要再摊，很好，先淘汰了飞行家，出去再找节奏。索把这边是直接躲藏在了一个角落，想要给把枪，但是这个怀表交了，哦，也是为了拖延时间。第二块表，这个蓄力刀没能碰到，对，还要再等，能找得到吗？排不到吗？到脸上来了，赶走，怀表已经时间没了，手里这把枪得交出来了吧？不敢交，能再拖，还能再拖，这把枪绝对不能交，这个交的话绝对是炸了，受伤，哎，但是救完了之后还要再开枪，要摸起来，时间够吗？时间够，手里有闪现，那这个闪现可以逼出来了。但是代价是幸运儿的道具以及状态都掉完了，至少这波节奏是拖出来了一些了，而且把他闪现逼了，嗯，可以的。但是还是有个问题，有个很严重的问题，接下来下一波古董来吗？古董来吗？古董来场上全员半状态，要补状态要花时间，幸运儿摸了个娃娃，现在最好是别救了，嗯，因为救下来他牵制不动。摩罗皮如果说是过来就一定是要保住这个人，能有个牵制空间，或者说是有个20秒，外边状态就能调整差不多，到时候古董上就已藏起来。哎，想偷能来得及偷吗？看到了，看到摩罗皮，一刀下来要给几棍，对，要帮个忙，不然的话时间不够，外面是娃娃在修，立马去收一个点刺，非常漂亮，再一个扫视频能打出来，是。
好，再跟。那 Kila 这里必须要牵，Kila 必须要牵制到二十多秒，牵制到二十多秒是撑到古董商这边起来才行。如果他没能撑住，那么二节奏就续上了。已经撑不住了，那二节奏就续上了，古董商这边起不来。但是另一边的话，星野要成功古董商。那是只是娃娃，摸起来的话他也在旁边嘛，我可以直接就近抓。嗯，密码机的话还差将近一台左右。是的，嗯，这个隐约，嗯，这个，嗯。这毯子交的没关系，先旁边处理完了。有点晚了，有点晚了。这个不是有点晚了，是两个按的有点反了。小幸运儿，幸运儿是场上唯一一个满状态的双弹飞轮持有者。还要再跟回溯找古董。他现在再进入到一个追击节奏。现在古董商他的棍子不能失误。哎呦，这个夺棍了！那输掉之后，其实刚刚是知道幸运儿的位置的。那接下来信息拿得很透彻。这个局密码机是完全不够，现在他完全可以去逼这个扫把。扫把他越早救这个人，其实对于监控者，他就是越早有一个慢性刺抓。嗯。而且手里的下一个技能也要好了。是，这个刺抓面是非常大的，因为仅看一个野人在外边破译密码机是很慢的。而且幸运儿是没有带回光返照，古董商现在下来呢，应该是只有一棍的说法。我看这个模糊的画面，好像只看的是一个。对，只有一棍，只有一棍。手里现在闪现也好了，所以现在他无论是处理到幸运儿，还是说是处理的直接踹，主动出击是也行，但是我认为踹的有点早了，没必要。早用早 CD， 早用早 CD。这个人既然要卡满，他把闪现留着可能会更好。但是你想，这个人要卡满。我实在处理不了这个古董商，我处理那个幸运儿也一样的，因为幸运儿手里绝对不会有道具。密码机至少是不够的。其实，看吧，现在接着在处理这过早的切市场，就要面对古董商这波的一个，哎呦，扫视又空了，但是一个反弹博弈。接下来古董商手里没飞轮，是个白板。恐惧啊！拿了这一刀，隔窗刀。隔窗刀击倒，正常挂上，但是挂飞尝试两个半状态。幸运儿手里没道具，不好打，真的不好打。这个半场的箱子全给翻过。说的是哪边不好打？是求生者吗？求生者，嗯，求生者这边确实是不好打，而且现在监管者必须要把幸运儿赶走，而且要着急去把幸运儿击倒，不能给到野人这边去破译的机会。他自己因为已经切了时长，所以导致自己没有什么传送啊、移形啊，这是能帮助给控到密码机的机会了。是的，所以只能硬抓，但是没能找到，幸运儿已经藏起来了，他在找谁？他在找自己的影。这个、耳鸣已经没了，这个耳鸣没了，没了很久了。那现在说法还真是有机会能再去走一个的可能，但是耳鸣又回来了，这个麦田里全都是这个幸运儿的味道。野人要着急休机了，另一边的密码机已经在准备破译了，开始升。地下室躲得住吗？星际绝对是没问题，因为你幸运儿你击倒了，但是地下室躲得住吗？再踹，这个踹了他们还能接受，因为你现在出去找野人你解决不了，而且野人这波牵制只要他牵制一个够时间，那70%密码机是绝对能修完的。摸了根针，走吧，这边是直接在地下室摸了根针，还要再找。这个麦田怎么这么吸引人啊？里面全是幸运儿吗？他找不到，幸运儿的耳鸣不在。然后回到小木耳鸣起来，那大概就能确定地下室去看一眼。他看一眼其实影响也不大了，因为针已经扎满了。要哎，这个针是不是扎的有点过于满了呢？其实可以再压一压的，因为你只要把针扎满了就等同于告诉监管者我是在箱子附近。这个这边没有意识到啊，鸡哥啊，意识到了，意识到了，现在想到了，但是太晚了，为时可惜为时已晚。再回溯直接下个点吧，现在还有一个窗台，这个飞轮用的意义应该是在预判它回溯会再回到脸上吧。对，另一边的密码机已经差不多了，90%、92%，应该是能亮，亮了之后直接也是亮门，手里没技能。哎，慢反，为什么不亮？为什么不亮？现在再亮是不是有点预看不上？他没有回光返照，亮不亮的都是一样的。但是也没必要等，密码机早很早就压好了，现在再亮的话，等到人倒地再亮的话，不是有点预感不上的味道吗？就还不如不亮。对啊，一说一，其实这要么就早点亮，别等，要么就干脆不亮。
是，但是这亮了又不亮，就亮了等同于也是告诉监控者我在这个位置，就很尴尬。现在 CD 必须要牵制住，要牵制住这个幸运儿起来，但是你就说 CD 智能过他你跑不掉啊！幸运儿那边起来了，手里失常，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快速赶到门，所以这波野人撑的时间很关键，但看样子是撑不住。记得，可以直接出去找。嗯，他挂了也可以，要挂也可以，就是在赌嘛。赌幸运儿这个位置他能找得到。但是幸运儿看能不能感觉这样的想法，有机会能走一个幸运儿，对，可能会觉得幸运儿要走小门。这就是我说的问题，你这个失常切的是不是有点早，对吧？你的闪现如果在手里，你可以去快速解决椅子下来的人，不可能给他下来有牵制空间，对，以及还有就是说是你有传送、有移形、有插眼的可能，你都能去限制住这个在椅子倒地的，就是在地上倒地的人。但是你想，木木，你想，切空间是没有比分压力的，是没有，但只是把这个结果做得更绝一点。嗯，这个处理肯定是更完善，是更好一点。那现在是有机会能走吗？别走一个。再往前面走，挽留还有18秒，但是耳鸣可能要起，耳鸣起来了，能够听得到人在大船吗？要先排大船的话，现在没有耳鸣，大概猜到人的位置了。挽留还有9秒，8，还有最后5秒钟，能看到，能看到，挽留还有2秒，但是人还是有点距离，1秒，坏了，咫尺天涯，飞轮也好了，只要现在不强行翻把，我、有点恐怖，但是感觉这个距离够吗？没有回溯，没有回溯，对，没有回溯，能够。应该是够的吧，有庄园老友要上二楼，那还要再拖，还要再拖，跳下来拍开，为什么要上去呢？啊，不是，不是，为什么要上去呢？啊，这个飞轮是什么意思？这个结界师应该是一个麦瓦流的结界师了，战斗流。战斗娃直接伸出来了，哦，直接放了。对。那这样的话，反而可以直接寄宿他的娃娃，然后可以偷袭。对、哎，不着急吗？我觉得那这个娃娃就没有办法处理了。其实可以先去把娃娃处理掉，把娃娃处理掉，然后一次人跟上也一样的呀。他刚刚附身过来，直接就是说可以直接把娃娃解决掉，然后去多拿点存在感。嗯，然后这样的话，等到第一波击倒，说不定都要开二阶了。对，到时候大副来救援的话，压力会很大。这样子抓外面密码机可能会很快，机械师虽说是牵制不动，但是他已经拉开点了，你的娃娃已经是影响不了了。你看机械师已经走得很远很远了，对，他离大船起码拉了半张图，没错。而且他们现在带的天赋完全是可以选择救两手的，也就是说这波抓机械所有人都预料到了，而且他们带的天赋也是非常针对的。再靠一个窗台，窗台手里也有飞轮，还能再拉开点，就这样的拉点牵制，硬生生拉开了已经有个两台多的密码机了。对的，而且前面在哪怕要交闪也要去堵这个飞轮，不敢交，没有距离交。嗯，不好交。这地板再一下，想交吗？交闪。飞轮哦，飞轮已经用了。对，他是先交飞轮，听到闪现就交飞轮。看，你看现在场上密码机娃娃在外边，你舒服吗？你不舒服，因为你现在处理不掉这个娃娃。对，不如刚刚直接把娃娃去掉，然后再拿一次人去跟就好。对，所以现在从前期的优势来讲，阿卡确实是炸裂的。嗯，节奏肯定算比较好。说法方面就是要打双导，或者说是震慑，震慑是最干脆的。嗯，震慑能让他有一个四抓的局面，有机会吗？再搏，也出刀了。这一刀就算拿了，其实也就还好。因为他们本身就想的是拖个化险为夷的时间，不拿一刀也无所谓。对，你二阶了也就二阶了。对，这手机械师就是用来让你追的，你追机械师反而就落入了 FAB 他们一个陷阱里面。是这样的。除非说刚刚那一刀打心里打出震慑，他现在只有震慑才能还回一些局面、嗯、但是你现在换个大副过来的话，你怎么震慑他呢？对，大副就吃不了震慑，很难吃震慑，外面密码机大概率是能够的，而且甚至到时候还会有个娃娃能够贴门出去控场吧。
后面这个化险没让他套出来。对，让他套，现在直接出去其实是最好的选择，赶紧出去，趁自己二阶现在还没好，直接打针对吗？那外边密码机可就控不住了。嗯，这把是要四抓的。嗯，传走了。对，传送落地传错了，那这样的话一来一回还要花时间。他现在控没影响，因为大船那边也在修的。对，最主要是他这边一四人被控住了，一四人的位置被控住了，他再回去再挂上机械的话，那你看这一四人的位置就被架住在外面，有娃娃在修的。菲克利克斯好气啊，自己的娃娃三秒一炸，三秒一炸。作为一个同样玩机械师的人，我也能理解，三秒一炸，三秒一炸好烦。又炸了这个娃，基本没怎么好好修过。他但凡没怎么炸，这个密码机其实娃自己能修开了。对，黑家手里还有喷气背包，不选择胶，正常吃刀，我也无所谓。现在大副捡到了机械师的娃娃，大船的密码机也在修。你说这刀，就娃娃这刀早点打多好？他是一定要打的，如果想要争四抓，那个娃娃是一定要打的。那现在已经是控不住场了，因为两台密码机都已经差不多压压。娃娃过来贴，护身娃娃必须要处理。哎呦，这娃娃还在修走位，天哪！反正密码机已经是97了，对，将近压好了。现在就拖，拖到两边就是说去贴门。而且另一边 Nellis 那边的密码机也差不多已经准备好了。对，压好直接亮，是。只要他确定了伊斯人在这边，对，伊斯人只能跟一个，本体也只能跟一个，而场上有三个人，总有一双手能够多出来。要管门吗？管门的话，另一边的门时间不够。对，本体能够造成伤害的人也只有一双。他没关系啊，你敢附身的话，直接摇怀表。对啊，直接摇表，摇表点门，是，一点办法都没有。点开了，那这样确定是能跑出去一个的。嗯。那么 FAV 这边也就四拿阿拜，但是阿拜手上有喷气背包，哎，直接从天上喷下来了。53的手上有飞轮，哎呦，飞轮也躲了，但是自己位置很尴尬，没事，站那等你，给你打，给你打。没错，那另外一个是那女所也是能走门口，那是完成了个平局，嗯，直接带走了 RC。是的，随着这边那女所逃脱，是，那也是直接恭喜 FAV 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嗯。RC 今天真的还是比较可惜的呀，很少会。带的这首兴奋刚好可以应对花侠，嗯，然后就直奔扫把，是。哦，看到的很快啊，很快。但前面要不是脚滑了，其实这里能拿刀。是。哎呦，这个差一点，真的就差最后一点点。哎呦，也想投铁。对，那这样的话画应该是能稳定画出来。能画。那你画出来一瞬间就要逼画。哎，又狡猾了。把画交出来，看到奥斯拉能稳定进到马戏团。是。这小失误有点多啊。嗯。看能不能抽到刀。哎呦，又一个反手拍板，又盖晕了。好漂亮的盖。是的，这样能再画出来第二幅吗？来不及，先吃一刀，还是有点困难的。接下来的话就准备兴奋迎接画嘛。嗯，直接放板子面前了。兴奋，是，直接击倒。在场上密码机其实三个半台一分钟，对于歌剧来讲，这样的一个节奏非常好，因为画家接下来没有道具。而且米勒蒂他这个歌剧打的怎么这么凶啊？你这玩的是歌剧不是捏席啊？嗯，这头钛合金啊，不怕打，超铁，超铁，超铁。那画家跟入殓的体系是没有办法打成功的，因为入殓过不来不了，而且这波救人呢救的有点早。再打一刀，再打一刀，打到了双倒。接下来画家手里能够牵制的道具。技能也只有最后一个双弹和一个飞轮。是的，其实画家他不怕早救嘛，因为他这个淘汰进度条也是一样的，不过你现在节奏上你需要另外一个人过来卡，而且你这个口袋大船员也需要浪费一波自起，
这个自己一丢，这局面可能就会让监管者有能摊到四抓的说法了。对的。啊，因为他不担心嘛，不担心你火灾加船员能过来，毕竟离得太远，而且他现在脚又滑了，其实可以直接逼野人，逼野人过来救。我在调查员这个时候交出自己，是，起来就也打一波回防了，嗯，回防。先看一下红把那边的密码机，密码机在晃动，那就只需要防野人就行了。对的，可以逼野人过来救。野人就哪怕是无伤了，他也是赚的，因为他下一波的节奏可以直接去找火的调查员，而不是说找野人，直接逼他救。但这里最好还是拿到野人的状态嘛。对，就出刀。毕竟是个单刀，毕竟是个单刀。他现在是要节奏赶紧的，不能耽误。对，然后火的调查员必须要跑开，跑开跑到哪里呢？跑到去跟野人，或者说去找，最好是找入殓师，找入殓师把自己的状态补好，然后两个满状态跟一个半状态去打一波拉扯。但现在问题是，歌剧手里是有传送的，如果能快速抿出来求者的位置，传送落地有机会能快速击倒。是。把人挂上之后，先清一下板子。不清，不用清了，因为在这个终点。再想去清的话，浪费自己的时间，看能不能找到火灾调查员。因为他现在如果能找到火灾调查员，就是他的一个四抓的点。对，找到野人，现在野人就是直接骑猪嘛，影响耳鸣。米雷现在就是想找不到火灾。他把这个半场守住了，另一个半场密码机不够。守住，主要现在状态都已经调整好了。现在就缺个野人的状态嘛。嗯。哎，野人好像是被感觉到了，可以先击倒他，击倒他，然后挂上抓起点的入殓。对的，野人之前上过猪的，这个位置会比较有压力，可以抓。要看博弈，再抽，还在抽，还在博弈，再等过板接击倒。你落地真的好稳，我的真好。嗯，你落地真的好稳。不知道能不能发现到火灾调查员，逼火灾调查员过来直接救。对，甚至如果距离够远的话，他在外面打一刀，底牌直接切传送，救不下来。对，发现了吗？哎呦，打到了！那这里可以直接切底牌，切传送。传送要切吗？不切，好像不想不切想省、啊。这个没必要啊，救起来了。那再打一波小拉扯吧，毕竟野人现在骑猪。可以先保证自己的状态，先拉开。对，那针对火灾吊船也可以，因为火灾吊船是没有自己的。切吗？其实切了会更好，切了他能直接把这种局变成一个慢性死抓。嗯，就人直接救不下来，然后两个人都在一起，外面入殓师就自然而然要过来，就是移形落地要跟这个野人，那另一边的入殓师也要准备过来救人。哎，哦，发现野人了，还行，这你能击倒吗？击倒其实现在也是比较偏于慢性死抓，是，也还可以。只要别把野人放走就行，否则野人在外边又等一次猪，那帐篷那边密码机就能压满。嗯，他们可以选择我直接不救了，我把密码机直接亮掉。对，这个时候把人牵回去，给你个 KC 在脸上。是的，再放下，回去打一波针对。慢慢往前走，脚不能滑。对，火灾调查员过半了的，打一波针对也可以，没打到针对也无所谓，因为火灾调查员没自己。他现在可以先把他都直接挂飞嘛。嗯，最好是能挂飞就直接挂飞，直接减员，然后去把自己这个四抓问拿到手。哇，你的弟这个手感，这个真的太上来了，他的手感上来了。嗯，真的很丝滑，跟回了家一样，一直在外面跳，脚不离地，你知道吗？那脚要是离地就过分了。是啊，脚要离地的话那就太恐怖了。陈晨是在天上飞过去的，你知道是这种速度。啊，这里再找，随便找到哪一个人其实都行，找野人也好，或者说是找入殓，都可以直接进行一波追击。嗯。左边是 Gengenki 的一首入殓师。对，还在看密码机。还能在正常深追。他可以击倒不管，然后直接去移行到帐篷。嗯，回溯被飞轮躲掉，但是没关系，这个飞轮也只是延缓了自己的时间。这个球再不击倒。先牵起来，然后往那边桥上走。
一旦他就是说还在进行破译的话，可以移情直接移到他脸上。对，还在修，还在修，还在修，那也行吧。入殓师肯定是要走棺材的，他绝对会直接亮的。但是这样的话也是一个三抓，也还可以接受。将堵门口，不让他往鬼屋后走。嗯，这样米勒迪他有一个，哎，没堵住，没堵住，太瘦了。这个人是双弹飞轮，没有回光返照，直接亮的话，另一边要去点门啦。这个时间够吗？我刚想说米勒迪他这边细节做得很好，因为他想把鬼屋后这个门口直接堵住，是为了让丁丁没有办法往鬼屋后跑，也是能让自己的移形直接能有机会拦到终点那边的门。这样就有一点说法了，是能有机会走一个，看丁丁能不能再牵制更长的时间，给野人去拖。打到鬼车车，对，野人还要修吗？肯定要修的。他看看还在点，还在点。胆子好大，这个时间够吗？移形落地感觉不是够，太远了，来不及，太远了，太远了。这就是刚刚的门口没堵住，但凡堵住了，这局就没有什么太大的说法，他还是能争四的。嗯，现在就只能回去，然后挂上这边的入殓，挂上 Gang Key， 拿下三抓，对于 Zeta 来说也可以了，真的也可以了。嗯，细节做得很好，而且他的临场反应做得非常不错，但可惜太瘦了，以及往后边撤的太多了，反正就盖一板。好，多了一点的数据，但是想走地窖太难了，因为地窖是在狮子机。是个多抓可以了，是个多抓对于 Zeta 来说可以了，走不了，现在跑不了，只能面对面望一望，刷一下数据。米勒迪也很懂，就在这里看着你。好，牵制90秒。正常击倒的话，别找，同样的点位进行追击，他的脚印。但是卡斯奈克这个位置已经进到两板了，直接盖，没有选择想要去砸板的说法。嗯，进到另外一块小短板，要直接放话吗？看一下这个博弈，会直接翻过去，那这个话就得放了。对，反弹交出来，蓄力后撤刀，话还是稳吃。布料其实他也，布料其实刚刚他也防了，为什么一个蓄力后撤刀？就是防他直接放话，这样能打出来一个 A 晕，对，把他的话直接给吸了。是的。好，现在慢慢跟手里切换好了，画家大概就是电幅画交出来是要直接交了。没交出来，不交也可以，不交也可以。那不交的话，你这个兴奋也是一直在手里吧？嗯，也是一样的。他下来的牵制其实也没有办法去做的太多。妈，这个剧情我看过呢，也是火在车上要过来救人。嗯、对啊，感觉跟刚刚一模一样。两边拿的剧本一样，但不过。没能说是快速去逼这个火灾加长员过来救人，可以出一刀，打一刀，看一下有没有双刀，看一下有没有双刀吧，没有双刀，不贪了，对，不贪，没有双刀，那这样的话剧情发展就不一样了。不对，他这样的走点的话，有可能还是能贪一下双刀的。坏了，啊，剧情是一模一样。坏了，咱就是说，我就说这个剧情我哪里看到过。但是能找到卡斯梅克吗？应该能找到吗？他也跑不了太远。坏了，这个方向好像有点不太对。这里没有的话，他只能是在帐篷的位置。但是卡斯梅克偷偷从帐篷爬出来了。看到了，看到了，看到了。OK， 挑好了，是自己选了一把椅子。是。还是得救啊，手里毕竟有一幅画。对。他们现在眼中会认为，就是说你监管者。对吧，你就是带闪现啊，或者说带市场，市场我肯定不是这种打法，闪现兴奋的还是不太好猜。嗯，不管怎么样先看看能不能把技能逼出来。啊、哦、大法还是来了，摇怀表看能不能无伤，无伤有点太难了，只能说是尝试一下了。哎，可以直接无伤，无伤无伤接下来。然后大夫这个时候第三块表，第三段表也摇得非常好，不要了。卡斯尼克也是直接一摸，你打就打。是两百分的，我就不让你摸。两百分的诱惑，
是。先挂二人。那第一个人淘汰，场上密码机已经是三台亮，手上的底牌也还在，随时可以直接切成一个传送。大副现在也必须要藏，他不敢出来，因为布利奥现在也是想直接找到大副，把他的第二块怀表给他逼出来。只要能逼出来，他会直接切成传送去找园丁。这样的剧本我们好像又在哪里看到过。对，甚至走的方向也一样。对，也是一样的半场。不过场上的状态是不一样的。这个时候球员已经全部挑满了。而且多利斯的一个火灾调查员手里的技能是兴奋，那手里的道具现在已经是没了。感觉布利奥这边可能会切，切成传送的时候直接去终点站重密码机。他得先拿到一刀再说，至少拿到一刀才能去切。好，打成了一波换血刀。兴奋直接这样用，而且这回的位置好尴尬啊！不说了，时间不太够了。这个失误实在太大了。我觉得真没必要交这波兴奋，正常拿到这波换血刀，直接交，直接底牌切传送，去终点站再找人不就好了吗？他这样的牵制，也就是说是自己这样用技能，可是让自己开门站没有技能了。卡布斯可以直接过来贴了，他想直接把人秒，哎、打一波伤害。能拿到这一刀吗？拿到这一刀直接回溯，不过自己的影子好像要消失了。而且拿到这刀也无所谓，因为这个人是个园丁啊，园丁嘛，他半状态也能顶着盾救人的。他直接球本直接亮了，亮了是必走一个的，因为他现在技能还没好，而且门也是直接贴。不过布利奥这边离门的距离也是比较近的，来得及吗？这边门还剩下一个11秒的可能时间，现在剩9秒，8、7、6、5，感觉好像不太够。3，他能拦住园丁，园丁这边园丁站盾，能堵住门吗？堵住门是非常关键的，躲再躲，最后一秒打园丁，打到了。打到了大副啊，就差最后一点点，就差最后一点点，那叫他平局。平局，对吧？是的，招出自己的伊森人，然后先去赶一下人。托雷斯这个位置可以直接附身，然后再拉近距离，骗一骗，大概不一定追，压迫一下走位。没想追着应该是，还是想要再赶人。赶人，赶一赶。那这波先附身是什么意思呢？不能追啊，没办法，都到脸上来了，不附身一下多亏啊！你说是。主要他这波附身给到陶片，你密码机没干扰到啊。他上手可以直接修，不过道利斯这边是不是要先离开呢？这船位有点危险吧？球已经放了，哦，躲在了球里。那这波修机确实是没问题。对的，没有办法去管，管不到。到大门。都看不到人，喷也喷不到，喷也喷不到，人藏在了球里。是，然后这个时候多利斯直接一个弹射直接出来了，从身上还能直接堵楼梯，要不要堵呢？看一下，堵住了，哎，没放，好像没有放，好像还没放，不着急。船尾这个位置可以放，嗯，被喷到了，这个位置还不放吗？放了，堵住，一个闪现直接出来，还是再喷，在前面的话要进到一个圈里面，80，有飞轮，飞轮可以用。哎，飞轮没用好，那这样身份就直接拉近了。很近，前面还有自己的球，堵住这个球真的是非常。维莱卡这边想要从外面包夹，多利斯这边要直接进板。这样牵制时间其实也在了。牵制出来，他选择去打自己的球，如果说是直接硬追，他来不及去这个船尾再去玩这个球的。对，这位置架死，然后等着逃片。再等，这个飞轮省着用第二步也行，也行，也可以。但是我觉得用的是最好的，因为你用了，你还能再拖个十几秒。嗯。至少他想处理的话，这个时间还是需要一些的。对的。然后还要再摊，手里没有闪，是，
反正接下来就之后不会去用这个飞轮了，直接救皇。调酒是用飞轮躲掉了一个青石渡，这边打到中队。救人面的胆子也是非常大。对的，就是风落地，再慢慢跟。想要干扰密码机。但这边人已经走了好远了，他那次走了好远。等一下，卡特内克已经在旁边站好了，想要进行 OB， 先留个词，要开控了，手里做了个招式，向他招手，开始发起决斗申请。他一看，这里可能要变成推，直接推打上举仓了。那这样的话，这波 OB 不算很成功。这个汽油刀吃的是有点亏，而且这波磁铁也没能有用处，还不如修机。对的，想过来喝酒。现在把这瓶酒喝上了，手里两块磁铁，双弹飞轮肯定是要过来进行再保轮的。本身来讲，其实密码机是有机会的，直接修也够。那你要是过来这样帮忙，那密码机肯定是不够了。对的，看那边还是必须要过来再给两波磁铁。对，现在必须要保吸，但这个吸有点近，只能帮忙扛刀。嗯，我在驾船员手上有飞轮，但监管者这边也是有二阶的。二阶直接一附身再落地，看卡德内克能不能帮着这个忙了。不对，这个磁铁怎么扔到队友身上了？我在吊船员身上，把队友给吸晕了。而且这队友没有办法摁出来，很坏。看队员手里的青石头一直在涨，有飞轮，这个飞轮能顶掉吗？没有选择顶掉，在这块看这个磁铁怎么着。还在送死，把你吸过来，强行在前。没磁铁了，已经没磁铁了，没有办法操作了。那这波其实操作蛮亏的，会亏一点点。那不止亏一点点了，本来是能赢的局，能打四人开门战，但是现在由于勘探员过来没有任何的收益，甚至一个负收益，现在局面还能再去打一波控场。密码机还差最后20%，这个还是真是有点没想到。嗯，但好在说调酒手里还有酒能够撑，还能再撑一撑。前面青石都要点满，飞轮要用吗？飞轮用了不是还是要吃刀吗？对，飞轮解控，其实没必要的，该吃这一刀可以直接吃。哎，但是他没有选择管啊，把调酒放出去了，一直在往外面看。你可以，你可以，有的时候这个飞轮省着可能会更好，他这个刀吃了也就吃了，影响不大的，因为他击倒不了。但你想飞轮早用早 CD 也可以，也可以接受。对，还在控场，监控者想偷自己的闪现。嗯，躲到柜子里面去了，不会用了。嗯，还不出来，就在这等，摁等。不出来的，他没有回光返照，不会给这个机会的。但是这样的话，你来看，一点一点走过来了，被逼得直接出来，必须得出来。不成，二阶落地，看这个磁铁顶掉，但是直接把青石头拉满，给他一刀。好在说这里不是地下室。如果这里是地下室的话就不一样了，这里要是个地下室的话就可能要进入到一个四抓取啊。嗯，因为他的一四人能直接去空一个大门，逼佣兵过来卡人。大门是个地窖，手里有闪现，监管者现在已经做好了开门战的准备了。嗯，这刀就主要是打针对，看能不能打到勘探员。飞轮打到针对，那这样亮了其实也没有太好的收益。对，时间不够，那这话另一边的一次人还架住大门，是哪里这位置还要再来救吗？不来救的话这个人要挂飞，他只能卡。对，只能卡。但你看另一边的哈维茨把一次人收回，然后看到佣兵的位置，看他青石度会不会涨到100，涨到100的话就可以传过去，传过去了。飞轮直接破了，但是有闪现，闪现直接击倒。再看后面伊斯人要挂这边的人，然后再回头也可以，很聪明。先挂就行。嗯，
也不着急。对，这边的门又守住了，佣兵必须得过来，把这门半天的传过去，压住门。前面耳鸣要起，耳鸣起来之后，知道这边是卡斯尼克在抢点门。卡斯尼克手里只有两块磁铁，没有飞轮，再配合双弹，这个位置牵制的话会有压力。直接扔磁铁，现在他没有闪现，其实对于勘探人员压力就没那么大，他可以直接吸。嗯，直接吸，而且现在想要破侵蚀度的话也上不了，手上还有块磁铁。留小门，本体能传回去，只能传回去，因为抓不了卡斯尼克。嗯，但卡斯尼克身上的一个计速的时间也差不多到了。这门现在碰不了，挽留调酒是不支持做掉的。对的，还有30秒。佣兵但凡敢过来的话，就会吃这个挽留的刀，这刀会直接吃。但是现在可以直接选择传送过去，传送过去先把勘探员解决掉。要去吗？不去。勘探员那边叠满，还是能走。勘探能走，佣兵呢？佣兵跟这边的一个调酒走不了。甚至这边很聪明，选择拿两个人命换一个人的命，至少别被四抓。一个吧。对，至少别被四抓。然后佣兵那个位置离地窖也挺近的。能被找到吗？应该是100%能找得到。能找得到，这个人大街他也不会直接逛。在大街上。刚刚也是只能开，因为在他这边如果再不开的话，你再选择过来救，你保不齐你能不能扛到这一刀。万一要是没扛到，那卡兹尼克就可能是直接挂飞了。对。然后对于接下来说，有个好消息是至少走一个没有被四抓。没错。这样的打法也是没问题的。嗯。不过在这一局，其实勘探员想要过来 OB 其实意义不大。去小木屋，先去找一个 Ginky。这么远就直接喷？对。好，再跟上，那这样的话看一下他的一个花球什么时候交？56的侵蚀度。现在其实就可以交了。嗯。要交两个吗？两波交完可以直接交，直接跑到大船。对，只交了一个。然后大船的话，再接一波板弹、双弹都交出来，直接去船尾。对，能够把手里的加速道具全用了，98，很危险。只要身位够近，他就可以往回看了。对的。想躲，都想躲，意义是一样的。嗯，两个人都想躲，都不想看。都不想给飞轮直接破。接哦，好，飞轮再交一波加速，直接进小木屋。手里还有花球，要交吗？想要直接走过去，感觉这个距离不太够，可以走过去。追力起来了，追力起来了，没关系，这板子可以正常放，抽不到刀。差一点，闪现，哎，闪现，这个闪现，这个不对了，花球直接交出来，再进到木屋里面，这有点太敢闪了。对，在落地71、80。还是能进板，吃不了这刀。那前期的牵制对于 Genki 来说做的已经非常棒了。是的。那这边美乐蒂想平地开一刀，这边 Genki 也是回头主动去把这个侵蚀度蹭满，故意去破掉的。那现在场上还有两个化险为宜。嗯，密码机的数量场上来看是已经够了的，但是 Genki 还能再牵制。对的。这手上还有个花球啊，还是不好处理。而且你就算附身了，他还有一波加速。要附身吗？不敢附身。不敢，还要再等。知道他这边技能好了，所以不敢直接附。手里再等一会儿，甚至两个花球都会有。要到前面板区，要到前面板区，然后再去看看技速。看到红光就直接加。这个技速圈其实拉挺大的，直接回来一刀带走。是，但是这个时候已经两分半了，已经是三台半多了。对，密码机三台半不好干扰。是，主要也是第一波闪现太敢闪。嗯，这个局面其实因为有两个没有带回光返照的，所以说不能说能稳定去打一个三人三跑，有四人三跑。嗯，但主要是下一波拉拉下来手里还有飞轮，飞轮加上有人保，可能会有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牵制空间。想出来干扰密码机，
想直接再附身大副，再拖，要拖时间。这是那个拉队员。啊，这是拉队员。他一翻，他现在基本上解决不了了。嗯。我飞轮在的话，这个拉队员就没有办法处理了。对。Inky 现在选择很多，他可以选择直接说是跑到小木屋找个队友去把状态补好，因为现在监控者视角是不可能就是说把自己的伊斯人离开大门或者说离开大船这边方向了。嗯，因为小木屋已经没有密码机了嘛，他没有说是想要去控那边的一个说法。对，想硬去找吗？有点难，因为第一点他就是不好找。对，但现在好消息是能够大概猜得到位置，再往前面走的话应该是能看得到。看到了。想抓吗？摸了气场，得抓。但你就算真的过来了，你抓得倒吗？抓不倒。飞轮加上化险为夷的飞行家比较难处理。现在开始慢慢控场，两个人都处理不了。你现在伊斯人还得需要往回拐。嗯，要等二阶。Inky 现在手上还有飞轮，要等二阶。能不能解决大副呢？其实解决大副是他目前比较好的选择。对，但首先是没耳机，其次是手里有表，看这个怀表怎么交。有闪，会选择直接闪吗？但交出闪现之后，外面还有杂技演员，杂技演员刚刚是直接交闪。大副是不想交自己的怀表。对，这样打的话，其实让杂技来救，要再打拉扯，并没有决定性的因素能够说这把能够三跑或者平局。不让杂技来救，那就是应该让飞行家来救了。拉队员他毕竟已经上过椅子了，再让他来救的话风险比较大。因为画面有点模糊，我不确定这个时间应该是能来得及卡办的。对的，能来得及。老师椅子上是大副啊。是的，椅子上是大副，肯定能卡得办，来不及。落地再等42 50 60、差点60 58，影响不大，还是抓不了。嗯，对，而且他身上也是计速过的，还得再拖，还要再打拉扯。这把行者手里道具都还挺齐全的。没错，甚至现在他们只要想补状态是完全可以补的，直接去小木屋补就行。嗯，小木屋监管者是不可能过去干扰了。美乐蒂这边没法拦得住，道具也有，状态也有。这个位置有点危险啊。还不交道具吗？他不会交的，他的怀表一定会留在开门站。回头盖板盖到，因为他现在要是把怀表交了，有可能会给留下伏笔，让监管者能去摊到平局或者说是三抓的可能。嗯，不过塔克亚基这个位置实在是离监管者实在太近了，他目前最安全的区域就是在小木屋，跟拉拉队员一样都是不能再倒地的，以及自己的道具不能交的。那边密码器95 96马上压好。是的，落地99已经压好了，没有用了，直接拉开，不敢亮，手里没喷，出这一刀也不敢亮，因为拉拉队员这边是没有带回光返照的。是，他要被快速处理掉的话，小门还能控。现在还要再打拉扯，另一边的密码机才20%。是的，这把其实不太好。求生者很稳，他一点机会都没有给到监管者。嗯，对，道具你看，基本上每个人都有牵制道具，开门站都是有一个牵制能力的。然后这边就藏，大副也是直接在补状态，跟拉队员互补。嗯。监控者现在很难受，他想快速处理掉，但是他处理不了。杂技也是同样的，扔了个球保自己的命，想要逼杂技的球，但是杂技这边是无所谓的，因为什么呢？他手里还有个飞轮。嗯，在正常击倒，而且这个人是有回光返照的。对，大副这边补好状态，让大副来救，然后拉拉队员再去传媒给到压力。厕所的密码机也是直接在修的，已经修到一半，所以说这个场肯定是控不住了。嗯，要准备去打一个开门战的防守。对，但是这个时候其实美乐蒂也准备好了，他手里有闪，并且伊斯人的位置也挺好了。他不敢去厕所，他知道厕所的人他处理不了，只能等。但是你这椅子上的人也一个都处理不了啊，大副是不可能交自己的怀表的。嗯，想打你别说，这两个人混在一起我都不知道谁是谁了。对，
两个都是有回光返照的。是的，直接亮，直接点亮，身位拉开。一边的门口让大副来贴，因为大副摇了怀表的话是附身不了的。嗯，想要对 Sora 动手，还剩一个火球，59，这样七十度只是涨到59，能反应到吗？反绕，这波没关系，脸上还有板，距离很近，有闪，飞轮。交闪现直接击倒，但另一边门已经点的差不多了，两边的门都点的差不多，两边的门都能开，甚至这一局是能直接完成一个三跑。嗯，那这样的话，三跑打出来，给到 SC 三判。上来先敢佣兵，但是这个走位好像并没有想着去找机械师，想找囚徒。那机械师可以直接上手修，因为佣兵在爆点。是，囚徒现在可以直接连线，娃娃修哪台就给他连哪台。嗯，那这样的话，机械师前期会修得很快。但囚徒问题是没连。哦，主要也是米勒蒂想的是，有可能找不到机械师，而找不到机械师就崩盘，他不想接受这样的一个风险。那其实找囚徒也差不太多。是，但找囚徒的话，密码机还是会快吧？找机械密码机稍微慢一点。因为囚徒他有牵制能力，他有电。首先，囚徒能够牵制起来。自己吃一刀。看一下一行，这波一行，一行交的很稳，手里还有热风。哎呦，给一行直接来一把火箭，再跟一行回去。热风强攻吸，直接击打博弈飞轮，不用博弈没了。可以让哭泣小丑进行一波依旧给个化险为夷的时间，只要不双倒，这种局其实机械师在外边就是爽修。密码机实在是太快了，是，他是点到了一个狩猎本能，所以狂暴的话点的应该不多，一层，没错，顶了添了一层。这个局面还是比较偏一个平局，对，他能不能打双倒？如果打了双倒的话，收益好像不会特别的大，因为你要是打了双倒的话，囚徒就会往外边能牵着有空间了。嗯，是这样，绝对不能把囚徒放到大房去。那从节奏上来讲的话，求生是完全能接受的。娃娃还在进行破译，看娃娃能不能亮，因为囚徒倒到这个位置的话是能影响到娃娃的。不过他既然往这边倒，那娃娃密码机应该是能直接亮掉的，亮掉了。密码机会收的很多，因为娃娃在外面一直在外面修。起码要多一台，而囚徒这边看他下一波给不给连电吧，或者说看他连电怎么连。娃娃已经去中场进行破译了，一码机不够，一码机现在的话不够他们一个打四人开门战的说法，差半台左右，但是就是半台已经够致命了。这个化险为夷救下来之后，两台只要说是能进行破译，不差个三分之一多，就是自己牵制，拨个化险为夷时间，往远处倒，一定不能干扰到中场。对，刚刚要倒远一点，是修不快。那再挂，佣兵现在可以找 Ginky， 然后把状态补上。嗯，直接找娃娃了。那这个娃娃是需要卖掉了，让娃娃自己进行破译。对的。Inky 也要小心，直接拉开。他们现在的带点是不能再去往中场走了，中场的话就让娃娃自己一个人在那里骑就行。对的。一定要往四周角落走。这个护腕得用，哎，哎，等一下，哦，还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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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于像这样的一个节奏来说，密码机都收挺多的，但是手里有技能还能吞平。找佣兵是最好的选择，因为佣兵没道具。这里正常拿一刀，还是要再回去打一波回防的。对，想接着抓吗？甚至说，如果他的思路比较快的话，可以移行，移行出去找机械。
看他用冰道的时候要摸道具，要摸道具就会喷密码机，喷密码机到后不好打。他现在还能不能直接找到机器？因为机械自己的密码机马上要亮了。有点悬，有点悬。英姐这边是新起了一台遗产。嗯。高乐直接进行破译，然后英姐可以选择压板救，给卡巴，卡巴密码机就够。嗯，都没问题。这火箭不能交。他会不会被拦吧？如果拦的话，这只是被逼的交了。好像有点难拦，这火箭好像可以省，能省吗？看到脚印了，还是得交，要不然这个身距不够。对，不想平地过去吗？火箭不交了，这下椅子还是能再去打一波，直接亮，要快速解决掉佣兵。但感觉这个时间还是比较紧张，是强迫吸不过来。窗户能翻吗？翻，再往回翻，打一个隔窗刀。那这样的话，手里还有技能，看他是怎么针。那边的门现在还剩下一个十秒，八、七、六、五、四，应该不够。门开了，挂上还有时间，挂上还有时间。那这样的话就保平，对于双方来说都可以。机械师不一定，机械师位置是有机会能拿的。哎，但是这个移形有点近。嗯，那还是拦不住了，完成一个平局。就是这样平局就可以了。已经可以接受了，对。那现在就要看下半场，谁能先拿下这个？来吧，进入对局，来再看一看。这边还是去选择追击 Dolis 的一个作曲家，也只能抓他嘛。嗯。你要是抓其他人，很有可能被牵制到三台密码机。对。回家上来先把自己的技能先敲掉，选择上楼吗？应该不会吧，选择上楼就要正常吃刀了。对的，再绕圈从后面进板，这个距离应该够。来得及，先盖板吧。自己的飞轮还剩下一个14秒。嗯，根据自己的飞轮去判断对面的闪现有没有好。收叉，再一个收叉，接个板台。但自己的水气吃的有点多了，70、80、90出圈很危险，二楼不能再绕了，再上去就要直接准备被爆了，被爆到了、啊、飞轮，这个飞轮很有闪现，看这个闪现，不需要闪现直接击倒。那这种局面是没有三跑的说法，对，要看有没有地下室，有地下室，地下室可以再跨地下室。这个前方必须要撞救，不用聚钱的话，有只要有底牌你挂进去，他现在想争必须要撞救。对，看前锋，前锋还没有来，还没拉球。前锋来了吗？前锋还没拉，还没拉球，挂上了，还没拉球，那就不来了。地下室的鱼女要救下来，个人操作。那喜达米来吗？喜达米来，他敢过来救，就必定是双刀。但是你想，喜达米手里有一个飞轮，他不一定会吃双刀。那你下来就会吃中，哎，这个撞失误了。不过水气也跌了很多，包括现在压力也大。陷阱圈来了，直接当涛哥掏出去，手里还有飞轮，飞轮躲掉，很漂亮。这个撞失误也有点很难受，不过他现在先完成一个淘汰，其实就能保证自己有个平局。对，手里有闪就可以。主要是这个阵容密码机不一定够，有前锋。他那个旁边想要进行 OB， 但自己是只是带一个化险为夷的，压力比较大，没有飞轮能去破这个水气的可能。但身上水气还算比较健康，二十。他在那块墙上省球，要拉球进板，这个球必须要交，交一个回旋撞吗？没有。然后现在还要再回来，球的 CD 已经好了，要提前拉球预判吗？拉球吗？不能预判，因为我撞下来了。卡的那块太敢操作了，这波按照正常道理来讲是没有人会选，就会没有人去想他不会来预判撞的。哪怕接下来这个救人不让卡的那块来救，他也一定要 OB， 这所有的球必须要交到他身上。就刚刚按照正常逻辑来讲，哦呦，又一波回旋撞，不过按照正常逻辑来讲是不会想着说要来预判撞的。但是你也说到了，他们是敢操作的人吗？对，他们敢操作，猜到棋没猜到棋啊？还得拉球，这波还得帮忙撞，以命换命能行？来了，拉球撞晕了，
但是这波晕不晕会很久，没关系，他已经进入到下一个板区，包括还能逼出来他的闪现。我看这个飞轮怎么博弈闪现，直接收零点二七，零点二七，想结束他一定会交闪。但是前锋还在旁边吗？前锋已经走了，吴董伤来了，我登场。吴董手里，阿麦斯要交棍了，飞轮他也是重砍，不交棍吗？这一刀给到压力就比较大了，因为接下来是需要他救人的。坏了，古董伤85的水系不能再 OB， 这古董伤来的手艺可就没有了，反而变成副手艺了。因为刚刚是需要古董伤来救人的，他一定不能吃到这个伤害，现在吃到伤害就炸了。但还有机会，因为飞行家手里还有喷气背包，并且密码比较好。因为飞行家那边是没有带回光返照的，所以刚刚最好是古董伤不能吃这个伤害。对，但现在还有机会，飞行家也还能来，他之前地下室救人是无伤，这波就有机会。那现在看古董伤能不能再操作一下吧，毕竟现在飞行家也非常危险，他没有回光返照，一旦在开门站他吃到这一刀，同时这个板位很危险，继续做掉淘汰进入跳，很危险。古董打开，直接把人扯下来，密码积压好，看看能不能直接亮。直接亮，刚刚古董伤直接倒地，瞬间直接亮。那这样的话，门能直接点，能出掉这个兜里斯吗？手里没有闪现，94的水气不太够，96终于炸，但是非常舒服。这个门还没开，可以先处理一下门口的人。古董伤要站出来了，哈妹子想打汽油刀，西南面这个位置很危险，喷气背包躲掉了，古董伤来了，一棍子也下来，打下来了，再吃一刀，这一定要帮忙扛，没扛到。但这个门不够，这个门不够，才60%，前锋手里只有一丝球皮。喷气背包直接交了。求胜者一定要真品。这个球够他撞一次的。吴董上手里已经没有棍子了，再随着他倒地。回头选择去挂这个坐骑夹，能挂起来吗？挂不起来。60-70，现在慢慢走到80，看前锋撞就救下来了，撞下来了，一定要帮忙扛。扛到了，扛到了，门点开了，但是人不好走，还要再拖，走还要再拖，还是有说法，还得再拖。现在地上两个人，古董伤自己70%，要先挂前锋，古董伤能交自己，然后飞行家摆状态，但他手里没飞轮，不好救。很危险，现在局势很危险。哎，要守好人。米莱卡。他现在一定要守好人，对，他不能出去，出去的话飞行家就会直接救。但是这个时候挽留还有最后20秒，等20秒结束挽留，这个时候就要来操作了。手里有闪又何妨？阿麦斯要往这边来冲了，因为他要跟飞行家一起，先让飞行家来救一下这个人，然后跟着前锋以及飞行家一起冲这个门。对，但这个身位不能让出来，想要去派古董上的位置，古董一直作为诱饵在这里钓鱼。古董是可以送给你的，因为古董送给你了，卡斯内克是故意给一个前锋，再这样飞行家就能走。这里要交闪，平地刀好像就能结束。对，然后回去先挂古董伤，先把古董，先把飞行家逼出去，或者说可以先把古董伤先逼，先逼，一定要先逼，然后再去挂古董啊，再去挂前锋也可以。一定要先逼，如果不逼飞行家的话，飞行家就会能把古董伤给活起来。这个时间比较极限，是。挂回二号，挂回二号，然后再挂卡斯内克，这样身位是能保证了。你飞行家敢出来救，那么古董伤是肯定走不了。不选择挂，那千远正常牵回来就可以，然后还要再打一波手里，身位是比较远的。前锋是直接挂飞的，现在正常把古董伤往远处牵就可以了，包一个大水气，不着急牵，再等一下，等吗？那其实他能摇下来。应该是能摇下来吧，提前距离，而且还正好走到一个板子处，再盖一板，让飞行家来砸，盖到了。为什么要着急签呢？他可以等一下呀，而且为什么要走板子？那手里有闪现，一波冲，闪现还是有机会能结束掉古董伤的。古董伤是没有带飞轮的，闪现直接交，还是门口拦住。能走吗？不好走，还是走不了。再往回签，离门越远越好。挂到中场这个位置基本上不太好救了，不太好救了，真的不太好救。难怪现在没道具，是能完成，没道具没飞轮，没道具没飞轮不好救。只有一丝丝球皮，
撞到，看一下第二波，没撞到就收嘛。对，收叉箭头收叉也可以，节奏很好，随便打打哪谁都行。要扛，很危险，挺危险的，真挺危险的。赶紧去冲这个门了。流浪太难走了呀，再一波冲撞没中到，再一波收叉直接收倒。那现在也是完成一个平局，我们也是可以直接恭喜 SZ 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嗯，可以说这场双方打的还是非常极限的。主要是他们打的有点太惊险刺激了。嗯，对，吴董商前边没操作成功，后边操作成功了，但是局面实在太危险。